基本上我今天看这一份民调我觉得我回想说以前江宜桦在当内政部长跟研考会主委的时候，他很喜欢做民调。然后呢，最近好像我们的行政体系不太喜欢做民调了。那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原因是，好像没什么题目可以做民调，因为做民调出来的题目好像都不太利于政府。那其实，本来这个民调的钱应该是政府买单才对，怎么今天那个台湾智库做了这样的工作，其实真的为台湾智库觉得非常的伟大。然后其次的部分因为我背景是学法律的，所以在这个民调里面有关于司法的那一块的部分，我大概做个简单的一个介绍那其实这个司法里面大概有5个数据但大家可能比较重视的数据是这一个，大概有67%的民众认为说黄世明总长应该下台。怎么看这个数字？其实它有2个层次的解读第一个层次的解读，刚才我们林委员已经很精辟的把我们一针见血的把它剖出来了。其实它就是防火墙。其实我们可以想象一下，今天假使把这个民调提升到100%。认为呢，受访的所有民众都认为黄世明总长应该下台，也不要去接受他第2个数据，就是说呢，一审有罪就下台那个数据。假设那个数据大家100%都不满意，但是各位想象一下，他会下台吗？他其实不会他已经发过他的一个讲过一句话，纵使立法院所有委员要他下台，他也不了。那更遑论是这种没有法律拘束力的民调。那这个背景透露在什么？其实一个人意志力不可能到那个程度。各位算一下他的一个任期。也不过到明年嘛，剩下几个月他在撑什么？其实如果说假设我是黄总长的话，我大可一走了之，很轻松退休俸照继续领。为什么那么累？其实就跟刚才林委员讲到，他其实是一个防火墙。他在挡什么东西呢？他在挡说呢，万一他这一关失守的话呢，后面的人就会被追击到，包括所谓后面人也呼之欲出了，包括我们的那个行政院长跟总统。甚至呢，我们从起诉书那个来看，很多人很赞叹那份起诉书，说这份起诉书很正义，但是里面有一句话：陷总统于不义。其实他已经很清楚的切割说，总统是一个很洁白无瑕的人，所有的恶都是这个检察总长所做的。那所以呢，这个议题不能让他走下去，要让他持续发烧。发烧的越久的话呢，大家对于背后的那个操控，本来是首谋的，现在变成一个无辜的第三者。本来呢，只是一个后面的鹰犬配角厂工，变成了一个万恶的罪魁祸首。其实这种政治布局很简单，可以看得清楚，所以他不会下台。他能撑1天是1天。司法的所谓一审，刚才也分析过了，一审要等到很久，所以说那时候早就传过水浒痕了。他的终极的任务就是其实我们可以用一句话叫做什么？燃烧检察体系，燃烧检察威信，来去照亮长官。甚至说呢，我觉得这2个月的台湾政坛非常的日剧，很半泽直树。半泽直树里面的那句话，大和田常讲说有罪下面扛嘛，确实整个发展的话，反正上面都没事，有罪的话就是黄世明扛，但是又不能让他扛了马上下台，所以说让他再撑一下。我觉得这个东西当然政治上是这样解读，可是我从法律上来看，我很痛心。为什么？全国有1387位检察官，里面有很多是我同学，这些人每天很兢兢业业，甚至加班到很晚，可能家庭都没有办法兼顾了，在帮我们代表国家行使刑法权。但是呢，这样的那么多人在努力的体系，就因为这个黄总长他要挡在那个地方去照亮长官，然后呢，让今天检察机关在整个国会也好，在外面也好都蒙羞了。我觉得他其实对不起的是这一些兢兢业业工作的这些基层的检察官们。如果说你真的还认为是一个法律人的话，而且说你还真的认为你是个司法前辈的话，其实你现在是不应该变成，他整个来讲已经是一个检察体系的负资产了。其实我们今天已经不是在谈法律的问题，在法律上没有错，他是一个无辜之人，但是在政治上的话，他应该下台来去展现他的政治风骨才对。那另外一个的话，我从纳税人的观点来看也是一样，他今天还是领我们1个月10几万甚至几十万的薪水，但是他现在呢满脑子想的是侦查，还是在想他自己的官司？他都在想自己官司的。所以我从纳税人的观点来看的话，他领我的钱在想他的官司的话，其实对我非常的不公平。所以我觉得呢，他应该去下台，好好的去处理他的官司。这样的话呢，其实才是纳税人一个比较妥善的配置。再来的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那黄世明完了以后的话呢，另外再谈的是马总统跟江宜桦的那个双重标准，还有那个总统要不要负责的问题。但其实这一点的话大家都知道。这一个剧里面总统绝对不是现总统也不是那么纯洁人，而是他背后他有一定的一个主导者的角色但是呢，大家都认为总统应该要出来负责，但是总统怎么负责？在我们现在的宪政机制里面，不外乎是什么弹劾罢免嘛。但是这些机制的话呢，在国会来讲其实是不太可能的所以
整个来说的话呢，这个是我们宪政体制的一个破绽，那个没有办法解决的。所以大概我们选民如果说选民还认为这件事情是有感的话，那唯一能够一个发泄的缺口就是2014。在2014的选举的话呢，我们可以如果说你觉得马总统真的应该要负责的话，那2014给他一个警示，那这样的话呢，他还有可能才会觉得自己真的做错事了。那万一大家都忘了这件事，到2014年的话，大家又觉得说，那反正他就是一个很无辜的人的话，那我想说这个政治永远不会变好。那最后一块的话呢，我们谈到特侦组的部分特侦组的部分大概也有49%的民众认为应该废除。那其实这一点刚好国会这几天来谈说这个特侦组要不要废，这个是涉及我们的立法院组织法63条之一的那个法院组织法63条之一的部分。那这个地方国民党党团认为说呢这个不要因人废事，他认为说黄世明很烂，但是你不要因为黄世明这个人就因为这个组织不好。但是我觉得这个观点也不对，为什么呢？可以说我们回想来看看，在我们政府的体系里面有多少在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有调查体系，我们有政风体系，我们还有廉政体系。其实这个3支呢，早就够处理这些问题了。甚至我们看今天起诉黄世明的，也是一个地方的检察官嘛。所以说你说所谓说，以前那个想法是说这个高阶的官员不可以用一般的一个侦查体系，一定要那一个特殊的体系才能够来解决。其实这个想法是错的。所以为了纳税人的一个节省公帑起见的话呢，其实我们政府的这个组织太铁双恰屋了。我们把这个特侦组抽掉呢，其实就如同很多基层检察官认为说，其实没有差。该办的侦查不会因为这个特侦组失去而有任何的一个功能的减损所以我认为在这一点的话呢，可能国民党党团要好好的思考一下，说其实这个宪政上的一个法制上的一个错误的设计，大概可以让它走入历史了，然后让我们的检察真的获得一个比较有效率的发挥。我想以上分析，谢谢。